走到了最后的关头，共产主义因素弥漫世界，共产主义意识形态扩散全球，造成人心魔变，直接排神反神，这将使世人丧失被神救度的最后机缘。神要救人，共产邪灵要毁人，历史的这一刻无比凝重，因为它关系到文明的存续和人类的命运。这一刻，危机与希望同在，处于迷中的人却难以一眼看清。共产主义的本质是一个邪灵，它由恨和低层空间的各种拜物构成，实质是一条蛇，在表层空间的表现形式是一条红龙。出于恨，他屠杀了超过一亿人，破坏几千年的辉煌文明；出于恨，他肆无忌惮地败坏人类道德，引诱人远离神，背叛神，达到最终毁灭人的目的。邪恶表面上猖獗一时，也是因为很多人远离了神，放松了道德的自我约束。但物极必反，最黑暗的时刻也是离光明最近的时刻。神对历史和未来自有安排，神在等待人的觉醒，神的誓言正在兑现之中。时间在分分秒秒地逝去，这个世界的旧秩序正在瓦解，新秩序正在建立。旧的势力正在溃退，新的力量正在走向历史的前台。青山遮不住，毕竟东流去。邪不胜正，看似猖獗的所有邪恶表象都是暂时的，一切都掌握在神的手中。2004年，大纪元时报发表的九评共产党开启了中国的三退大潮，数亿人退出了中共的党团队组织，这是中国人驱除共产邪灵附体的自救之举。人只要主动三退，神就会将邪灵附体瞬间清除，这个生命就将属于未来。对中国人来说，只要能让善良的本性战胜邪灵的诱惑和陷阱，脱开魔的轨道，人们就会看到，山还是中华的山，水还是中华的水，国还是中华的国，中国人却不再是共产邪灵掌控的马列子孙，而重新成为名副其实的中国人。中国人不仅可以拥有神赐予的富裕生活，更有内心的平静、祥和与幸福。中国也会真正繁荣强大，享有神授予的力量和荣耀，再现历史的辉煌。天地永固，生生不息。在全世界范围内，已经开始了对共产邪恶主义的清理和对人类传统的回归。彻底解体中共邪党，清理人间的共产主义邪恶因素，全面反思近200年来人类社会的堕落和魔变，成为今天人类的当务之急。归正人心，净化社会，回归传统，重建信仰，重新体认与神的联系，找回与神的纽带，这是每个人的责任，也是每个人得救的希望所在。神的慈悲与威严同在，神在看着每个人的内心，一个人在此时此刻的抉择和所为，就会决定他的未来。要回归神旨的路，得到神的救度，就必须全面揭示出共产主义的终极目的，让迷中的世人猛醒。
这就是写作本书的初衷。